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接着去研磨它吧。首先，我要先把这些凸出来的地方先切掉。然后这边要跟大家讲的是，当然我们的锯丝是专门切金属的。那你如果会切到珐琅的话，它会有一定的损耗，因为珐琅是玻璃的材质。那我们的锯丝它对玻璃的抗磨性是没有那么好，所以我可能这个锯完以后，我的锯丝可能就会不利了。所以你可以考虑下次做切锯工作的时候就把它换掉吧。来，我们沿着边缘把这个多出来的丝切掉。好，你会感觉到切到玻璃的那种很不一样的声音。Oops， 没关系，我们先把它切完。OK， 这边我想要先把它调回来，刚才太用力了。OK， 这边我用剪的。还好我们还有最后一次进窑烧珐琅的机会。我们最后整个表面研磨平整之后，还要再做一次火抛光。我们叫火抛光，就是最后一次的进窑，把整个珐琅层再熔成透明状。因为我们磨完以后，它会是雾面的。然后这个等一下这边凸出来的部分，我们用研磨的方法把它磨掉就好了。这边也有一点点凸出来的地方，你可以把它锯掉或者是磨掉，看你觉得哪一种方式对你来说比较快。好，这边我不想要再发生跟刚刚一样的惨状，所以我从另外一边锯。OK。好，那我现在把多余的框通通锯掉了，这就是一个完整的形状。如果你是在你的工作桌上面做研磨，我会建议你准备一条抹布。我这边准备的研磨棒有，这个是80的研磨棒，然后220，然后400。然后接着我还会用水砂纸，从600、800到1000，然后最后我会用这个 Micro 最细的15号来做最后的打磨。因为我这个胎体它不是银框，它没有任何的银的边框，所以基本上其实我会磨到400就可以进窑去烧，把它烧透，然后再把它镶嵌在已经处理好的银框里面。那如果你是像内田珐琅，它就是外面有一层银的框，那我们在研磨的时候一定会把框一起磨下去，因为我们会把珐琅跟银的表面全部磨成同一个平面，所以会造成非常多的刮痕。所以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带有银边框的，或者是其他金属边框的研磨的时候，我会建议说，除了这种基本的比较快速的大研磨之外，我们还要再加水砂纸，然后再磨到最细的micro 砂纸，再进去珐琅炉烧一遍，这样才算完成。那我们就先研磨这一块，研磨到400号就好了。然后我这边会准备一个水盆，然后一条旧的抹布。那我们就从最初的80号开始磨，然后我会稍微把抹布垫出一个弧度，因为我这个珐琅的胎是有一点弧形的，我把它放到一个我觉得最顺手的角度。
然后我会从中间往四面八方的方向去研磨它，才不会这边磨太多，这边磨太少。所以就是按照不同的角度慢慢的去研磨。记得它一定要在有水的环境下，它比较不会产生对人体有害的粉尘。如果你是用机器在磨的时候，你还要注意会很多的水喷在身上。所以，但是你如果是用研磨轮在机器在研磨的时候，你会非常的快，大概不用5分钟你就可以磨完了。那我们手磨没有机器的话，我们用手磨大概会花个15到20分钟，看你研磨的粗细。然后你会看到我们有磨过的地方，很明显的线条就会变得比较宽。这是因为这个线条被从这样子的平面被磨一磨，它就会被延展开来，所以你最后看到的线条会比你原本烧的线条会再粗一点点。Hello， 我们刚刚已经用最初的磨石这支已经磨完第一层了，就是这个，其实还有一点点啊，像这个有一点亮面的地方，其实都是比较凹下去的地方，因为我们今天的目的是要把它磨到同一个平面，所以待会我还会再磨一下，让它这种有光点的地方都消失，这样才算是全部同一个平面。但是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它已经没有凸起来的丝了，所以我们就只有差一点点。好，把一些小地方再继续出磨。出磨之后，我们就换220的再磨一下。主要在最后是400，主要就是要把用细的磨棒把粗的磨棒的痕迹磨掉，就越来越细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吧。Hello， 我们刚刚已经从粗的研磨棒磨到细的砂纸600号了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目前磨完的状态，看一下。好，它现在是有点雾面的，所以我们还要再进珐琅窑再烧一次。然后我们接下来会一样用蒸馏水再帮它洗最后一次。你可以用玻璃纤维刷，因为我们刚刚用的这些磨棒里面都是石头的成分，就是或者是一些研磨剂的成分，它会卡在我们玻璃很小的细缝里面，所以我们可以用玻璃纤维刷，用绕圈圈的方式在水里面清洗它。但是玻璃纤维刷有一个很讨厌的地方，就是因为它的玻璃纤维非常的细，所以有时候你会不小心弄到手里，然后你看不到，然后就会留在你的手上，非常刺痛。所以我没有很喜欢用玻璃纤维刷，我会用这种稍微硬一点点质感的猪中刷去沾一点洗碗精，然后把它清洗掉。那你如果是用玻璃纤维刷的话，就是一个好处是它是玻璃纤维，所以就算它有残留在你这里面的小孔洞里，因为它是玻璃，所以它会被烧融在里面，所以比较
比较没有关系。那你如果用不同材质的话，你就要小心它不要掉毛，不要有任何的异材质卡在你里面，不然你这样进去烧了以后，你的原本干净漂亮的珐琅就会变得很脏，就会有杂质在里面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清洗完之后，把它弄干，我们就要再进窑去最后一次做火抛光。OK， 拜拜。我的炉子温度都设定在810度，然后我会让它大概在763度到767度之间，把最后一次的火抛光拿出来。因为看到我刚刚打开的时候，它温度瞬间就是会降了差不多快要100度。所以等到它再升温，大概会花了1到2分钟。我稍微看一下，可以了。看一下，这个是刚刚出炉的温度，颜色完全不一样。等它凉了以后，就会变成我们原本的颜色了。好，我们已经烧完最后的火抛光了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底下的银箔有隐隐约约的透出光泽，效果还蛮不错的。这次主要是我用了比较多半透明的珐琅，所以它整体像这个蓝色它是不透明的，它其实很多地方都是不透明的，所以这个银箔的效果就会稍微弱一点。但是因为有一些颜色它是在银的上面才会成色比较漂亮，所以我这次用的大部分都是这样子的颜色，所以底下衬银箔还是有它一定的功效的。那这次的台湾蓝雀的掐丝珐琅教学就差不多到这里咯。如果大家对影片的内容有什么疑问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，或者是想要看其他的不同的技术，也可以留言告诉我，我会想尽办法达成大家的愿望的。另外，我已经开启了会员的专属频道了，所以如果大家对比较基础的技术，或者是比较我没有放在公开影片里面的技术有兴趣的朋友，也可以去加入会员，就可以看更多影片了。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咯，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